盘点全网炫肉狂魔，看完嘎嘎解馋。牛窝骨，嗷嗷香的软烂 Q 弹牛窝骨，肉入口的那一刻，程程姐的嘴像是开了小马达，呲溜呲溜的。1 hour later. Hello， 我是射手，今天我们吃牛蹄筋，短短的。瘦瘦美女，这软软糯糯的牛皮筋，满满的胶原蛋白，实在是太哇塞了。1 hour later. 20斤的大牛蹄子，打死哥直接抱着啃，小编看得直咽口水。哎呀妈，嘎嘎好吃！整了个牛蹄筋，这香。来吧，这里边是牛蹄筋。1 hour later. 糊一大肘子，是烂糊。杨仔这刚出锅的热乎大肘子，烫着嘴开整。主播吃下的是肉，小编吞下的是口水。哇！先来口肘子皮，哈，冒烟的。哇，肘子皮，小辣椒给它卷上，哇！1 hour later. 放点小料汁儿。大牙哥的红烧大牛排，一口气吃完，实在太过瘾了。